最近的新冠疫情好像又要迎来2次感染，身边有不少朋友都出现症状了。昨天听到新闻，这一次感染比第一次症状更轻微，不必过分担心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粥，雪耳红薯小米粥，它的成本不到5块钱，润肺效果真的非常好。雪耳洗干净之后，再准备2根红薯。红薯清洗干净之后去掉皮，然后切成小块。接着再准备30克小米，小米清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，直接放入砂锅中，加入处理好的红薯和雪耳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30分钟之后，打开盖子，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我们就可以盛入碗里开吃啦。这一款用来做早餐，非常适合一家老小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